你还没明白吗？贝贝肚子里的孩子就是你的，你那天救的就是自己的孩子。爸，妈，你们怎么才告诉我呀？这是我们的孩子，我要当爸爸了。车祸，你关叔叔就为雨晴抽了600cc 的血。你是大夫，你知道这对老关意味着什么？是老关太宠振美，但是在老关心里，不是没有雨晴这个女儿。说的是真的吗？我也去找过爸，他说那件事儿他会愧疚一辈子，他也没想过因为给你献过血就能换到你的原谅，还特别跟我强调千万别跟你说。觉得雨晴这丫头能干能挣钱，她对家里边的贡献，对姐弟的照顾，那都是应当应分的。可是我就从来没有考虑过雨晴这四个的想法和感受，不懂得爱和尊敬之间的距离，结果就害得雨晴离家出走了，真累了。我是偏心偏到了家，我是捧在手里怕配了，含在嘴里怕化了，我恨不得整天把它装在兜里边，我就不懂得成长的距离。结果呢，我就差一点儿啊，就把这孩子一辈子给毁了呀。我对不起孩子。静静地陪你走着，步履蹒跚，身体摇晃，你不要搀扶，不要休息，总说你身体还很冰冷，不多言语伴随着时光，你说日子就是这样，叮咛祝福记在心上，微笑着不让你看见泪光。小时候学走路的时候，有你安全的臂膀，让我学会在摔倒爬起的喜悦中成长。
爱的，有一点感伤，突然发现那时光将沧桑和苍老写满你的脸庞。放下吧，让我来分担吧，就这样牵着你的手啊，走过春秋和冬夏，我会陪着你，亲爱的爸爸。